你敢有确定，迄个白人是因为刀伤才会送来急诊的？我确定，这个白人因为刀伤，搁去手术房提几啊针，而且我冇问过迄天的护理人员啊。曼婷，啊，这件代志算起来嘛是我的阿姑有疏忽，你敢用看在伊是我的阿姑，嘛是这间病院的副院长。别跟别人说，算讲是阮阿姑留一挂面子，好不好？我知影副院长的为人，这件代志一定是无细致的。你放心，我无遐尼狡猾，我袂凊彩讲出去的。曼婷，多谢你呢，就算我欠你一拜。哦，那咧，我先等伊急诊室啊。对啊，竟然有刀伤，未记得通报，这内底哦绝对有问题，而且哪有可能遐尼啊拄好？阿杰阿兄嘛在场呢。好啊，你未记得通报，但呢我得替你报。三婶，等一下啦。就算讲无通报，去人抓到，上计嘛是罚钱尔，这对孙英良哦无法度造成任何影响，除非这内底。牵涉到个人利益，有人跳过要安抚家己啊，安尼就无同啊。你的意思是讲，我舅舅伊超工要安抚伊的大姑啊？佮真正互我叫着，你阿代志的人哦，就是阿娇因哥。啊，不过拄只听你电话安尼讲，迄个林月娇是毋是早就已经甲迄个温先生签破解书？而且嘛，花钱啊！那呢，即马咱嘛无法度叫阮先生提过，因真正受够艰苦，搁卑鄙，早就已经准备好。这孙姨娘真正给我做想要吐的，讲一套做一套。啊，平常时哦，计较这么清高，啊，竟然为着阿娇违反规定，啊，受这么爱阿娇是？啊，跟阿娇结婚，敢真正这么了不起呀？啊！伊对我来讲哦，只不过是一个寡女，除了身材甲外表，有倒一点好个。李天宝，我听你讲话口气是咧白空吃，安怎？你是足心酸，我阿姑会用娶着阿娇，是无？哪有啦？我意思是哦，我老婆比阿娇好几百倍、几千倍呢。我哪有可能会吃醋啦？而且哦，我拄则是伫想，啊，卡叔若是有迄份和解书，那呢，咱就无法度提过安尼。所以哦，咱即摆会当做诶，就是互迄份和解书。无去。快点，赶紧，找我什么代志？阮爸找你，叫你去伊办公室一查。院长找我，那也不爱吃卡分机化就好啊，搁我哩走一转。我嘛唔知啊。你个老又来啦！你最近要去别聚会，不要紧啊。是变哪？你去。啊，是变倒啦。慢点，慢点。对对对对。李天宝，你是白痴哦！你比李家还好坏呢，来开台啦！阿牛，好，是不是被你动啦？我交给我这个命定，你在家里啊，你可以做那些做我的什么？你无法度，你比哪里？你比李家更加白痴，开台啦！不要让这个好，这就是来回答。我刚刚已经很惨了，我很苦。
对啦，对啦。嗯。无代志，你换衫。嗯。你跟我调什么声？